媳妇儿怀孕了就请你离职。你怀孕的时候有没有继续工作？有，我有继续工作。从第一胎开始，我就被要求，就是说你不要再工作了，怕老板会讨厌我们这种孕妇。一个媳妇儿肚子这么大，然后还要赶去上班，那万一有个三长两短，这个责任谁来扛？我跟老板签约签了两年呢，我现在如果不做的话，公司要我就是给赔偿金，而且可能要打官司。周一到周四晚上9点钟，爸妈囧很大。